실전셔도있다小队长，快通知大佐！哎呀，真不错呀！哎，帮我把着我看看。哦哦哦，行啊，不够喜庆啊，我觉得。不行，在这块我做个寿桃吧。你做主呗，我又不懂。哥，你这个小兔崽子！哥，救命！你给我站住！老奶，老奶，老奶，笑死你！不是你打我吧，别打我妹儿啊！笑死你我！这个兔崽子，这九龙佩是老祖宗传下来的宝贝，是让他拿去用火烧的吗？是我哥拿给我玩的，是我给他的，我给他的。听我说，老奶，我老妹儿五行火旺，就拿这个玉佩让他去去火。你看，我现在多水灵啊，小家碧玉呀。咱们是守灵人，眼下这形势，你们还有心思胡闹？老奶，你小点声，这街里街坊的听见多不好啊。我老妹儿本来因为咱棺材铺的名声，她就不好出嫁。